在完善选举制度之后的立法会选举，究竟选委是怎样投票的呢？今天就等我和大家介绍一下，立法会将会由原本的70席是增加到90席，当中包括20席地区直选、30席功能组别和40席的选委会界别，而我们呢就是争取选委会界别的议席。所以如果本身你是选委会的委员的话，除了你在地区直选有一票之外，选举委员会那里呢你是要投40票的。那当然如果你还是功能组别的选民，你就会有第三张票的了。回来我们五个所属的选举委员会界别，这个界别是采用全票制，即是说每个选委都要投足40票，剔到一个剔少一个都不可以的。所以期望各位选委投晒俾我哋民建联选委会界别嘅候选人，将手上40票入边嘅5票留俾我张国军、我郭佩凡、我林林、我陈可荣同埋我郭玲丽。革新求变为未来，12月19日选委会界别投票，请支持民建联团队。